你是一个跟其实孩子关系特别好的妈妈啊，那孩子们会经常夸你美吗？我没有，他们不夸你吗？他们常常说，你工作跟在家不一样，我在家比较圈的比较简单一些，舒服一些。化了妆，他们会觉得啊，你现在好像你工作的样子。兜兜转转，20年的时光中，张柏芝成为过谢霆锋的妻子，并生过两个孩子，却始终未曾得到他的爱。然而，王菲站在那什么都不用做，谢霆锋就会亲手给她送过去。世人皆说张柏芝插足谢霆锋与王菲的爱情，谁又能想到他们三人是同一年相识的？谢霆锋、张柏芝、王菲、李亚鹏，四人可谓是上演了一场大型真人电视剧，电影都不敢这么拍的现实却真实的存在了。当然，李亚鹏这回也只能当配角了。这场电影的男主角谢霆锋在张柏芝跟王菲之间可谓是分分合合，藕断丝连，纠缠多年，终于在2012年5月，谢霆锋和张柏芝结束长达近7年的婚姻。跟张柏芝离婚后的谢霆锋还是跟王菲复合了，即使当时的王菲还是有家庭的状态，也许这就是真爱吧，因为爱情可以义无反顾。王菲也为了谢霆锋放弃了当红的演艺事业，全心照顾家庭，陪伴谢霆锋，现荧幕几乎没有了王菲的身影，开启了低调的生活。其实我那个老三，我最小的小孩儿子很重，但是他必须要我抱。那其实我上下左，我左边常常都是歪的，然后很疼的，怎么找按摩啊，怎么去拉筋啊，鱼罩，我都觉得睡觉的时候睡不了，就很难受，所以没有他我就没办法睡。而张柏芝则走上了另一条道路。就在离婚闹得沸沸扬扬的时候，张柏芝带着孩子们也曾隐身于生活中，很多网友也很担心她会不会走极端，乐观的她并没有做消极的事情，选择专心陪伴孩子。所以有网友说，张柏芝是不是好妻子不知道，但她一定是一个好母亲。王菲和张柏芝两个曾经风光无限的女星，如今都已经步入中年，她们的近况和相貌气质一直是娱乐圈的热门话题。其实从外表上看，王菲和张柏芝都是美人胚子，只不过风格不同而已。王菲是大家闺秀型，张柏芝是小家碧玉型。王菲胜在自带气场，张柏芝自带妩媚。王菲的私服风格低奢简单，张柏芝的穿搭则更加时尚前卫。王菲化淡妆显得清纯素雅，张柏芝化浓妆则更加艳丽动人。但是时间是公平的，他不会偏袒任何一个人。王菲和张柏芝都已经不再年轻了，他们的年龄差距也逐渐显现出来。王菲现年54岁，张柏芝现年43岁，两人相差11岁，这11岁的差距在他们的容颜上也有所体现。啊，我想走啊，我想走啊，好做作，你看他的样子，还要装作不做作的样子。我想走啊，好做作啊，你根据网友曝光的照片显示，王菲的外观一点也不像一个54岁的人。她穿着一件柔和的淡蓝色卫衣，头发整齐干净的剪成了短发，妆容淡雅。当面对相机时，王菲毫不畏惧，丝毫没有紧张感。她看起来并不显老，反而透露出年轻的气息，仿佛眼中闪耀着星星。王菲和张柏芝都属于小家碧玉类型的美女，但是王菲更像一个大家闺秀，她有着独特的气场，而张柏芝则展现出迷人的妩媚之态。张柏芝现年43岁，她的面容充满了胶原蛋白的证据，这足以证明她非常悉心照顾自己和孩子们。大红指甲，前凸后翘的身材，她化着浓妆，披着一头黑长直发，依旧展现出御姐范的魅力，从她身上散发出一种不可侵犯的距离美。王菲和张柏芝两个女人天生的宿敌，她们在相貌气质上有着巨大的差异，她们在感情生活上也有着截然不同的境遇，但是无论如何，她们都是值得我们尊敬和欣赏的女星，她们用自己的方式活出了自己的精彩。哇，这个好好看，这也太难穿上去了吧。还有15秒。